你说我们的国际航空，那国际航空机师隔离3天。一般的组员隔离5天，我们就讲到那些所谓的空姐啦、空少等等的，他们是隔离5天。重点是你把我们台湾所有的法律完全不适于远中，你就到处拍拍照，你到处拍拍照。先说这个机师。他在母国纽西兰，他自己有老婆，自己有小孩。我们说这次陈时中真辛苦啊！他本身当卫福部长，他还要去做很多所谓的中文上的一个修饰。各位还记得吗？之前的案例当中有一个案例，她是一个酒家女，她说这个酒家女她有难言之隐。那这次的说法是什么呢？刚才陈时中部长已经讲得很清楚了，他们在8号到12号的过程当中密切往来。什么叫密切往来呢？一个60几岁的机师，你在本国已经染疫了，你跑到我们台湾来，我们叫你隔离，你不隔离，你给我乱跑。乱跑的过程当中，你又跟国内科技业的一个女工程师在一起。好，现在最大的麻烦是这家科技业家大业大，那这里面有一个检调、疫调抓不到。这个要怎么办？这个也是很麻烦的。再令我最生气的是，台股今年其实无风无雨，最近在抓整个所谓的投信代操的事件，市场上已经闷到不行了。各位，你知道今天发生什么事吗？红衣大哥，我们来评评理呀。今天其实，在整个盘中一直到中午都还在平盘哦，然后到了整个出现了国内感染之后。台股真的是猪羊变色从平盘以上直接往下灌，尾盘下跌192点哇，整个就这样灌下去那这件事情现在是一波接一波所以我们说，因为他的自私因为他的自私，因为他的这些不配合，那不配合现在更糟糕的是什么呢？连在医院当中的这些人都生气了。听说在负压隔离病房里面他也是在那边大吵大闹，完全都不理会我们台湾的这些所谓的医疗人员，不体谅人家，而且还说什么呢？说哎呀，你们台湾那些检验的报告都是假的。因为你的自私，让我们台湾现在出现了一个破口。那我们再去看看现在国际，我们今年全世界的经济大概都衰退10%以上，我们台湾的出口成长5%，科技业成长10%。为什么？因为我们都能够在这个地方安心乐业。我每天晚上都跟我的女儿说。我们要谢谢你的堂弟在欧洲，现在连上课都没得去。我们在台湾能够正常的生活，是因为我们在这个地方顾得非常非常好。可是我们因为一个自私的机师，现在感染到了一个女工程师。这个女工程师后面我们要再追，我们希望这件事情能够到这个地方告一个段落。但是如果一直有人让进来侮辱我们的国格的话，这对我们的未来不是好事啊。好来，你若规个那个文章个看煞，你就对于。就生气了哈！对，这个纽西兰机师说，机长飞行全程一直咳，全程一直咳。那为什么咳？他说因为空气很干。同班机的机师没人跟他讲，为什么？因为他是机长。然后呢，这个纽西兰机师在进入航空10年是777的正机师，而且有澳洲籍的原配，但是私生活复杂。结果呢？他应该要自主健康管理，他出入公共场所，陈时中公就没有落实自主健康管理。然后呢，他很可恶，就是说在疫调的时候，他不诚实告知他的接触史跟活动史。我去哪里我不跟你说，我跟谁接触我不跟你说然后呢，指挥中心今天宣布新增的这个77，也就是他的女朋友，是他的女朋友，然后2个人在12月7号到12月12号有密切往来，那密切往来几天？5天，其实快6天呢，对不对？5、6天，消息传出来，航空界风声鹤唳，痛批他除了完全无视防疫规定不戴口罩，今天再爆出他其实先前在巴黎的时候，法国巴黎就已经无视防疫的规定外出拍照，你知道法国最严重嘛？他呢没有被开除，导致他完全无视台湾防疫的作为，持续嚣张。接着一中共小掰。昨天苹果报道说，机师圈已经针对765，也就是说纽西兰籍机师非常不满，说他长期不戴口罩已经是累犯，完全无视公司的防疫规定。公司嘛没你插你咱台湾国家嘛没你插你，公司嘛没你插你。更有先前曾与他同事飞过的机师不满地说，这个纽西兰机师只要一进驾驶舱，就会立刻脱掉口罩，让其他的机师很担心对方是4条杠的正机师，在驾驶舱位阶最高，
直接指证他也不太方便，为求自保，所以呢，跟他飞的机师一定自备 N95 口罩，全程戴好戴满。今天更传出他入住了负压病房的时候，态度非常不配合，一直发脾气，常常咄咄逼人问问题，也不愿意配合医师跟护理师，然后说他说检验报告是假的，是台湾人要害他，只是因为同事被感染，台湾政府就急着要找他当代罪羔羊，根据同事的片面之词就判他有生病，甚至一直到今天早上，这个技师都认为自己没有病，是台湾人恶意要重伤他，硬要抓他进医院。方老师，听到上面感受？我觉得应该把他遣送出去。他还在用我们台湾的医疗资源我们还要提供他负压病房对，我们的医生还要照顾他还要被他这样的侮辱，我们台湾干嘛要故意要去说他生病？有这个必要性吗？这个证据很清楚嘛，这个你检测出来的东西就是证据嘛，你还不愿意承认？而且他是这些跟他一起飞行的这些同仁的健康也不顾那你现在在那个飞机本来就是密闭空间对，你自己不戴口罩，然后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机长的权力很大了，我们看一般那个民航机，如果说机长可以，如果这个乘客不听话，机长是可以强迫把他绑起来的对，甚至还有手铐机长还有枪还有武器所以他的权力非常大，所以旁边的这些副机师敢怒不敢言你明明的疫情况还那么严重，你已经在咳嗽了，你还不愿意戴口罩，那我觉得这个非常不负责任的行为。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到今天为止，欧洲甚至我们经常看到英国疫情又再起来嘛，他们就是没有这种文化嘛。对，所以我觉得今天的这个机师而且他对台湾这样一个不友善的态度，我必须要讲啦，这干脆就叫他离开了啦，反正他也不想离开台湾。对，驱逐出去，就把他驱逐出去。我们可不可以把他驱逐回去纽西兰？不要就让回纽西兰。可是那个要运他的飞机也很辛苦啊。对对。哇，就我们一定要帮他医好，花钱把他医好再送。医药费可不可以跟他要？一定要跟他要。他不要跟他的公司要，他公司也要付。而且不是只有罚款而已，这里面所有的成本还要给他们一个严重的负担。这个可以跟他要吗？应该要，当然要啊，当然要啊。而且现在这两个百货公司跟一个卖场现在都在消毒，我看搞不好这2天没都要跟他求偿，都要跟他求偿啊。你这样搞得人心惶惶，里面的员工跟你在那边工作的人，而且这个会造成多大的恐惧啊？对这些百货公司，我跟你讲，这2天没有人敢去了。那大家谁敢去啊？那这个损失谁要来付？所以我觉得这个机师真的是恶劣但是问题是，我认为他应该在这个16年，我相信他的败行劣迹应该不止如此。对。但是为什么没有人敢动他？为什么？我也搞不懂啊。就是这个公司应该有，你看已经这么多人出来指责说他不注重这些而且我们的疫情不是已经1年嘞，表示他过去这1年来他的飞行，你说他跟他同机的人都要戴 N95，大家早就知道这个人有问题嘛。方老师请教，因为他都不交代嘛，不交代活动史跟接触史，对不对？那为什么我们还是查得出来哈？警察介入，那个警察介入通联记录都有啊，警政单位调查介入，但是用高规格的办案方式才有办法去追。包含是他基地台里面的那个跟上次一样比对嘛。之前有一些应该隔离的人跑出去嘛，那警察就会去定位他的手机，然后去查他的轨迹，行动的轨迹。对，那他有女朋友这个事情怎么会知道？搞不好就看到这2个人的，因为都在固定一个地方嘛，都在那个比对出来，地点都在一个地方嘛。或者是说那也只是一起去购物，怎么会知道密切往来？这就看警察了，搞不好监视器也有拍到。这也是为什么他不能讲说他的接触史嘛，因为他就不想让他的女朋友曝光啊，可能也是原因之一啊，不想让他太太知道，原因。